为什么不能买储蓄险？首先第一点是储蓄险的实质利率跟它 DM 上写的是不一样的，保单的 DM 上写的报酬率叫做宣告利率，这个只是一个预期的利率，而算实质利率就是你拿所有的数字套进一个 IRR 的网站上面去计算，那可以算出真实报酬率。大家可以自己回去算算看啊，你十年期的真实报酬率大概是只有可能 1.2%、1.3% 左右，甚至比很多的高利活存还要更低。现在通膨率2%，所以你储蓄险只有1.8%的利率，是100%越存越穷的一个方式。好，那第二点，储蓄险的缺点就是它短期内节约都会赔钱。哎，这样子赔钱的话才可以强迫储蓄，但是我觉得强迫储蓄跟要不要付违约金根本没有直接关系嘛。而且大部分的人其实都高估了自己的风险承受能力，觉得说反正我十年期这笔钱应该都会用到了。但你自己也活了这么多年，你自己想想看，其实很多时候我们是突然就是要需要一笔钱的，尤其是未来十年，你不可能预期说十年都用得到钱。那这时候突然发生一件事情，你需要用钱，那是不是就要忍痛节约？所以我觉得，如果你单纯是要储蓄，最好的方式还是直接把钱放在银行了。利息虽然也不高，但是你至少任何时候你节约都是不会赔本金的。